大家好，我是梁医生。很多朋友呢阳了之后经历了高烧不退、浑身疼痛、咽喉疼痛，甚至呢恶心呕吐，最后呢这些症状都消失了，但是开始出现了刺激性的咳嗽，整天咳个没完，甚至呢整宿咳得睡不着觉。如果你正好处在新冠后期的这个刺激性咳嗽期，那我今天就来教你怎样才能快速缓解新冠带来的咳嗽。那首先第一招是快速镇咳。那像这种刺激性咳嗽，我们怎么才能快速止咳呢？教给大家呢3个比较好用的药。首先呢，第一个呢是右美沙芬，它呢是一个非常好用的中枢镇咳药，它能快速的呢去减轻因为刺激性咳嗽导致的干咳。但是呢，这个药现在买起来应该不太好买了，很多药店都卖没了。除了右美沙芬之外呢，还有呢喷托维林，它呢也是一个非常好用的中枢镇咳药。那如果说这2个药你都买不到的话，那还可以用一个老药，叫做复方甘草片。复方甘草片里面呢，它的阿片成分呢有比较好的中枢镇咳的作用，也是一个呢非常好的去缓解新冠带来的刺激性咳嗽的这样的一个药物。那除了它之外呢，如果你这3个都买不到，强力枇杷露里面呢有罂粟壳，也是一个不错的这种选择，帮助呢来快速止咳的这样的药物。但是这些药物我们一旦止咳之后就不再建议用了。那么这首先是第一招，快速止咳。那第2招呢，我们就用中医辨证的方法，我们来调。那如果说呢，你是以纯纯的干咳无痰为主，并且呢晚上咳得还特别厉害，伴有呢口干全红，甚至呢舌苔也比较少这样的情况，多见呢是这种燥邪伤肺导致的，我们可以去应用润肺的，像这种枇杷露还有呢这种雪梨膏那还有呢像这种百合固金养肺阴的这样的药物来进行调润肺养阴的药物。这因为我讲了为什么比较多就怕大家呢某一种药买不到，那像养阴润肺膏之类的这样的药物都可以来使用。那第2类，如果说你出现明显的发热、咳嗽非常的剧烈，要不然是干咳，要不然是有黄痰，多见是有肺热了，可以去应用像清肺一火片这样的可以清肺热的药物，也可以呢有比较好的这种调理。那如果说呢你已经出现了像手心脚心发热，心里面烦躁，晚上睡着了觉总是出盗汗，出现了有点肺肾阴虚，可以去应用麦味地黄丸来进行调理。那这是第2招。第3招呢，就教大家几个止咳的穴位。那止咳的穴位呢，可以去应用什么呢？可以去应用呢鱼际穴，还有一个叫做孔最穴。那首先鱼际穴特别好找，在哪呢？就在我们的大鱼际的正中间，这儿有个骨头，骨头的边缘，这就是鱼际穴了。这个穴位呢一按会发现呢有非常明显的酸麻胀的感觉，那能找到这个穴位就找准了，每次呢按揉3到5分钟。那第2个穴位呢叫孔最穴。孔最穴呢是我们肺经的细穴，它在哪儿它在我们的太渊，也就是正好在我们的这个腕横纹，你连一道线一直连到哪儿呢？连到你的肘横纹靠上的这个部位，在我们的从摸脉的这个地方往上连呢，连到我们的肘横纹的这个部位，它们2个点呢取中间，取中间呢正好是6寸，在太渊穴上7寸，也就是呢从6寸再往上走一个拇指的宽度，那么在这儿呢就是孔最穴了。很简单肘横纹、腕横纹取中间往上，也就是我们肘的方向呢走1寸的距离，在这个地方是孔最穴。那鱼际穴配孔最穴，它们2个有非常好的止咳，尤其是呢治疗这种急性咳嗽还是非常好用的2个穴位。所以说呢，如果说你出现了新冠后期的刺激性咳嗽，今天呢我教你的3个方法，希望呢对你的咳嗽有所帮助。好，本期课程到此结束。如果你觉得这个视频对你有帮助，可以长按点赞，强烈推荐一下。更多健康知识请关注我。